谢谢敏硕。好，马上请雅文老师为我们做讲评。哎，敏硕 ，Visa 老师好。感冒的关系，和你的迄个共鸣点、鼻腔啦吼，迄个鼻音啦，迄个嗯嗯红声红声的感觉吼，和你今日的声拢无亮，无法度歌声足亮的，很亮亮丽的这个声音，就今天比较没有。但是刚好也符合了这首歌曲，因为是感情歌，但是你嘛有你的律动哦，那个中版的歌曲哈，这首歌较中版，啊，你迄个律动，我觉得这是什么人甲你教？爸爸。哦，嘛是爸爸安尼甲你教的哦。哇，我感觉你爸爸真正万灵的哦，所以你这首歌曲展现的吼，就是让我感觉你咧跳舞，啊，够迄个噔噔噔噔，你迄个。跟着那个拍子的那个手啊，忽然间很自然的，对，展现那个打拍子的那个感觉，这个就对了。那个拍子就会在你的心里掌控之中，你拍都袂走去，你的拍子就不会跑掉。啊，整首歌我就觉得你唱得很拼命了，已经足卖力去甲唱啊，一个是最后哒哒哒哒哒哒那个感觉，我就觉得很棒。哦，你很用心，很用力了。你已经尽力了，很棒哦！哈，今天两位都展现得很好，加油！阿兰的 Miso， 老师好。哦，我拄只休困时间看你伫遐楼顶楼下走来走去，我问恁爸爸讲，你是咧走啊？哪伊讲无，今仔日流啊感冒，要让自己热起来。我感觉你的精神哦，老师看甲足感动的哦，因为你感冒，你原本想讲哎，上去状况不好，对不对？你自己就已经在那边热身了，我觉得这个很敬业呢，很厉害。今天虽然感冒，但是我感觉你的男主气概完哉啦，还是一样很有水准的哈。尤其那个转音，唱了袂歹，所以今天两位都表现得不错。